家好，这里是萌宠金大帅。我给我家小仓鼠做了两个双层滑滑梯，这个双层滑滑梯非常的漂亮，我家金大帅可喜欢玩啦。你们看，金大帅又可以玩滑滑梯喽！哇，主人，你终于有空帮我组装这个滑滑梯啦！我已经好久好久没有玩啦，我好想你啊！最近吃了就睡，睡了就吃，我都长胖了好多呢。今天我要多玩一会，多运动运动。大家觉得我这个游乐场好不好玩啊？漂不漂亮啊？你们是不是非常的羡慕啊？主人，你真是对我太好啦！陈大帅，你真是太幸福了，我都好羡慕你呀！我每天就是在家带你、看家，还帮妈妈做家务。你呢，就是听听玩，妈妈还对你这么好。什么时候我也能像你一样玩滑滑梯呀、啊？我也好想玩啊！阿喵，你想玩吗？那你进来玩啊！你病小进来玩啊！哈哈哈，没你那么大的滑滑梯呢。你就看着我玩吧，听到说。妈妈对你这么好，你可要乖乖听话啊、哦！金大帅，来来来，上来吧，我在这守着你。我可喜欢看你玩滑滑梯了，虽然说我不能玩，但是我也喜欢看你玩。哇，金大帅你好厉害啊！大喵，如果你喜欢玩的话，我叫主人也给你制作一个大大的滑滑梯哦。大家喜欢我们，记得关注我们哦，拜拜。